Oui, bye bye.哎，把杜宇送走，然后衣服也穿好了，那准备出发吧，Let's go。现在到了机场之后，超级快速，感觉都没有什么人。可能因为我现在是去飞卡尔加里，所以大冬天的加拿大国内航线就没有什么人吧。可能去美国或者是国际航线那边人会比较多。然后大概只有5分钟就过了 security，然后现在坐在这边，太阳超级大，今天多多天气非常好。然后现在还有大概半个小时就可以登机了。一路跑过来，现在坐在了这个卡尔加里机场的，然后因为卡尔加里，卡尔加里机场虽然只有一个航站楼，但是还有5条不同的登机的走廊，是一共有，它叫 Concourse。然后我们坐的是从多伦多过来的飞机，到的是 Concourse A， 然后去美国的出发是 Concourse E， 所以我们要横穿整个卡尔加里机场。然后现在坐在这个，它的这个 shuttle 的小电动车上面，这个叫 Link。然后它这个还有一条建的单独的这个车的跑道，还挺快的，刚刚已经大概2分钟就到了 B， 现在该往路上去开，应该还能来得及。还是跑得有点赶。现在刚刚过完美国海关，上来到这个 Concourse E， 然后准备去Gate 等飞机了。但现在看一下时间，好像已经快要到登机的时间了。然后因为在飞机上飞4个多小时，没有东西吃，实在太饿了，买了一点汉堡王休息一下，然后准备去登机了 ，Vegas。经过长途跋涉，终于到了拉斯维加斯，然后现在在维加斯的机场，然后真的是可能中国游客太多了，刚一下飞机就看到有一块中文的广告牌，然后发现它这边还有机场还是哪里的微信小程序，反正真的是中国人无处不在，而且应该是你懂的，消费能力比较高，可以过来豪赌一把，那我这种就算了，就过来参观参观这样。然后看到毕竟是维加斯特色，看到前面这个候机大厅还有蛮多的这个老虎机啊什么的赌博工具。凯撒皇宫，然后人超级多，光是 check in 的队伍就已经有这么长了。现在大概当地时间6点多钟，然后多伦多时间已经9点多，所以其实还是有点饿的。然后订了晚餐，所以等会儿回酒店休息一下之后就准备出门吃饭。但是看这个队伍，感觉还是要 check in 一段时间，我们等一等。刚刚在酒店楼下吃了 Gordon Ramsay 戈登阿姆奇的这个 Hell's Kitchen 地狱神厨，是叫这个吗？地狱厨房。Anyways， 然后感觉味道上来说还是挺好吃的，就是稍微有一点 overpriced， 还是蛮贵的。然后我点了一个这个 scallop， 背，然后还有一个short rib。Braised short rib， 听说是慢火、小火慢焙6个小时什么之类的，然后最后还点了一份 mac and cheese， 还是蛮好吃的，就是还是觉得有点定价太贵了这样。
然后因为今天飞了一天，本身 Vegas 跟多伦多有3个小时时差，准备去买点水，然后回去睡觉了。明天见吧。